美国农民如何收割玉米？3个品种3种农机收割，1小时20亩真高效。玉米是一种重要的粮食作物，不仅能够用来作为口粮，还可以用来做饲料。我国是世界上第1大玉米产量国，排在第2的是美国。虽然美国的玉米产量比不上我国，但美国在玉米种植方面，机械化程度比我国高很多。美国农民种植玉米，不论是播种还是收割，全部实现了机械化，而且还能做到不同品种的玉米用不同的方式收割。下面我们一起来看看美国农民是如何收割玉米的。相信看完视频，你能深深体会到美国现代农机的魅力。进入精彩内容之前，麻烦新来的朋友记得关注我一下，每天都能免费收到精彩的内容。美国农民收割玉米，按照不同的品种用不同方法收割，但全部都是采用机器收割。比起手工收割效率不知道要高多少，一台机器能抵200个人，实在令人瞠目结舌。平时吃的新鲜的甜玉米，收割的时候需要带壳收割，这个时候用到这台大型联合玉米收割机。机器前面有几个监铲，负责将玉米植株围入到滚轮里面，完成玉米棒与植株的分离。分离出来的玉米棒通过中间那个螺旋转轮往中间位置移动，并且通过传送带被传送到过滤装置，将叶子和秸秆进行过滤，并且通过鼓风系统吹出来。剩下来的玉米棒再次通过传送带传到后面的存储箱里面，等装满之后，就会转移到运输车里拉走。对于用来做深加工的玉米，它与新鲜甜玉米的收割方式不一样，需要等玉米长到非常成熟的时候才收割。这个时候用到的是下面这台大型联合收割机，动力是由约翰迪尔的拖拉机提供，最大输出马力达到542匹。收割装置则是独立设计，需要收割玉米的时候，则将收割装置拉到田里，然后与约翰迪尔拖拉机进行组合。整个机器看起来十分高大霸气，前面有17个监铲，收割的时候，监铲贴着地面，不断的将玉米植株割断，玉米植株被吸入到分离装置，分离装置负责将玉米棒分离出来。这还不够，接着还会将玉米粒从玉米棒上分离下来，而剩下的秸秆、叶子以及玉米芯则被机器打碎排放到地里。有了这台收割机的帮忙，地里的玉米就变成了玉米粒，储存在机器自带的储存箱里，装满后则通过传送管传送到与其同行的运输车里面。这台收割机每小时能收割20亩，效率相当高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种玉米是用来做青贮饲料的，它不需要等到玉米成熟了再收割。这种玉米的收割机是最简单的，但它们的设计与前面的收割机不一样。这种玉米收割机前面有几个独立旋转的齿盘，能将玉米植株切断，并且将其卷入到后面的粉碎装置。不管是玉米棒、玉米叶还是玉米杆，全部被粉碎，然后通过传送管传送到旁边的运输车里面。看着收割过后的场面，收割的非常干净。美国农民收割玉米的方式不外乎上面3种，但不管哪一种，都不需要大量的人力，即使上千亩的农场，3、4个人开着不同的机器收割就足够了，而且还不需要花费多长的时间就能完成整个收割任务，先进又高效。对比今天的中国，我国在农作物机械化收割方面还是与美国存在一定的差距的，不过每年都在取得不断的进步，相信在不久的将来，我国农业机械化水平一定能达到美国的水平，我国的农民种地再也不用面朝黄土背朝天了。对此大家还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。